2003年，世界医疗史记录着一个名称 SARS， 严重急性呼吸道综合症，首例在中国广东被发现，随即蔓延至27个国家。台湾第一个集体感染的病例发生在台北市立和平医院，900多位医护人员在4月24号无预警被封院和隔离。周碧慧正是当时院中的护理师，度过了25天与世隔绝的日子后，她深切领悟到生命无常。今天我们从她保存了10年的和平抗 SARS 实录，重新检视那段考验人性的日子。2003年的一场 SARS 在台湾地区造成了775人的丧生，以及难以计数的经济损失。对很多人来说，已经过去了，它不过就是记忆一场。不过对当时身历其境的周碧慧护理师来说，那可真是亲身经历。今天我们邀请周护理师到节目里面来。你好，欢迎到节目里面来。主持人你好，全球观众大家好。您现在已经从第一线的护理师工作退休了吗？啊，对，是吧？对，我已经退休2年。那现在呢？现在在哪里工作？目前在学校担任护理的工作。啊，是。您今天带来了一本这样的一本册子啊。对，和平抗 SARS 实录。和平就是和平医院吧？对，是不是台北市立和平医院抗 SARS 实录？这本书在外面没有销售。对，是不是？对，这主要是针对。这是做什么用的？这是当初我们封院的时候啊、部分的医生跟护理人员的心声跟实际的一些状况。是一个完完全全的记录。对对对。是。就是部分的。那当时做什么用呢？这主要我留下来，大概陪伴我已经有将近10年的时间。那我常常会翻阅哈，啊，一直来激励自己，经历过这样的世纪灾难，然后提醒自己要更珍惜现在。常常去翻阅的时候，还是不自觉的看了以后会一直掉眼泪。其中对我来讲，有很多的句子是很重要的。我们不怕去面对现实，但是我觉得未知才是更令人恐惧。我们不是自愿的，是不得已的。在那种情况下，我们真的只想要能够活着走出去。周小姐，我们再把时间场景回到2003年4月24号当天，因为当时我自己也在媒体里面工作啊。我记得那次是一个中午，然后突然和平医院就把大门全拉下来。拉上封锁线了。对，那个感觉就是所有的感染都在这里面，人不要出来了。那个是一个什么样的情景？你能够回忆一下吗？大概12点半左右，我们中午就是看完诊，大家也在用餐的时间，然后瞬间你就听到广播说，等一下要封院了。大概不到10分钟，整个铁门就。医院大门的铁门就拉下来了。当初看到那个拉下铁门的时候，是觉得说可能短暂的会是不是要处理事情之后，因为都没有任何说明，只是告诉我们说暂时待在医院里面，那接下来会怎么样都没有讲说会有什么样的过程。所以当初只是想说啊，也许是第一天就是先在医院隔离，之后会有后续，大概就是会进一步的处理，可能就很快的大概就可以解除，所以还没有想到说是不是会接下来很长的路需要走。在第一天的时候大家是很震惊，接下来是到隔天很愤怒，因为一直得不到正确的答案。包括到晚上的时候遇到我们的院长，我在 A 栋的大厅遇到我们的院长，我就问院长说，院长请问那像现在这样子，晚上我们该怎么办呢？院长竟然回答我说，那你们就各自想办法，你们各自去找地方睡觉吧。你睡在哪里？我当天睡在B 栋3楼的检查室的打地铺，就睡在地上。当时 A 栋 B 栋它是什么？分别是做了什么样的功能？A 栋主要是门诊区，那24号当天 SARS 的病患是在 B 栋，
B 栋的六楼，所以 B 栋变成一个感染源了。对，你又到 B 栋去。对对对对对，我到 B 栋的三楼去，检查室去，但是那时候没有任何人告诉我们不能够去，还是说不可以到处乱窜，所以有一部分的人员就是一大早就冲出去，像要跟媒体抗议，希望有人重视这个问题，能够找出一些方案能够来解决我们这一群在里面隔离的人未来的方向到底要怎么走，因为大家得不到一个正确的答案，所以愤怒的情绪就越来越高涨，甚至有很多人靠着那个玻璃窗拉白布条说我们不是斗士，我们也不是英雄，我们只希望能够活着走出去，像这样的画面，然后媒体就一直重播重播这样的画面，那时候还是很慌张，只是想说既然已经遇到了，还是要面对现实去做自己该做的事。我去回想当时的情况啊，因为我自己在媒体当时的和平医院，可能也有医护人员感染了，甚至还有其他病患更严重送到别的地方去，那个救护车那个声响啊，你会不会有一种感觉，我是不是下一个，下一个会不会是我，会不会这样的感受？真的有过这样的想法，因为每一次翁永仪来的时候，送走的都是熟悉的朋友、熟悉的同事，所以在那当下真的想说，会不会下一个就是换成我自己？你没想到你可能走不出去了，有没有想过？那个家人，前三天真的是还没有去很正面的去思考说我能不能走得出去，是一直大概到了第五天第六天都得不到很明确的答案讯息的时候，大家开始一些负面的想法出来了，是不是所有人要放弃我们，要让我们自生自灭在和平医院里面，即使我们是医护人员还是一样，在那当下我们的感觉是我们好像比难民或者是犯人更不如，那时候的感受真的是这个样子，因为觉得说好像没有人要救我们了，就让我们自生自灭在里面吧。 SARS 是一种变异冠状病毒引起的非典型肺炎，患者在短时间内就会出现肺部纤维化，导致呼吸衰竭而死亡，但是它的潜伏期长达十天以上，造成了防疫的困难之外，更让当时的社会人人自危。大众对于疫情的无知、恐惧与猜疑，也正是和平医院封院期间的内部写照。比如说你在 B 栋，它是一个感染源，你又到 A 栋，人家会不会怕你啊？或你的同事之间，原来是同事，这个时候可能怕你就是一个感染，你不要靠近我，会不会有这样的情况？就人性之间呢、啊，这种猜疑啦，就出现了，会不会？在我要好的朋友之间没有出现这样的状况，因为我们本身都是医护人员，包括我的医生跟护士，我们都是很好的朋友。反倒是行政人员，因为我们要寻找睡觉的地方，所以我们到十楼去图书馆地方去打地铺，但是那里原先就有一些行政人员在那里休息，但是看到我们去的时候，第一个反应他们就是确确实实说我们是医护人，这个从 B 栋来的，对啊，这些是 B 栋来的高级很严重的感染源，所以他们看到我们就是别管，对，畏惧三分，离我们远远的，然后当然用异样的，那时候感觉说他们真的是用异样的眼光希望我们可能不要去那个地方，但是我们真的是没有办法，没有地方去了，可是呢那些行政人员就默默的就离开那个位置了。那从那个地方我第一次感受到的是人性另外的一面。你在封院期间你在里面多久时间？总共隔离了25天，25天每天都是不同的情境变化，对，甚至有一次有一位护士妹妹
告诉我，我帮他量体温，因为他要回医院去值班，啊，帮他量体温，啊，他发烧了。那个妹妹非常的年轻，才刚到医院没有多久。我印象非常深刻，她真的是一直哭，一直哭，告诉我说：“我真的不想死，我可不可以不要再去医院工作了？”可是当初真的是人力缺乏，我没有办法回答她任何的答案，我只能鼓励她，抱着她跟她讲：“妹妹，我们现在。”先面对问题，你既然发烧了，我们先去做基本的处置，等确定看怎么做，我们再来研讨下一步要怎么做。我非常深刻的就这样子看着他这样离开，救护车送他去，那时候是去松山医院，可是松山医院竟然回报说没有办法接受，没有办法接收 SARS 的病人，所以又送回和平急诊，又更一次的体悟到，真的灾难来的时候，真的是人人自危，不管是个人或者是团体，包括松山医院这样的医院，也不能怪任何人，只是大家都怕，怕他们的医院也像我们一样沦陷了，大家不知道要怎么样面对这样的问题。你心中有没有一个力量撑着你，我一定要走过去，有没有家人还是什么样的信仰，有没有就是家人的支持。我先生天天会打电话，他告诉我你要勇敢，要把身体照顾好，然后才能够活着走出来回家。然后我记得印象很深刻的是慈济的师姐送来上人的佛珠，就是我手上戴的这一串佛珠，对，还有收音机跟录音带。那时候我们已经在替代役中心，就是三总的旧址那个地方。那我们在那边的时候送来这样的信物，那当下让我们的心，让我的心。感觉比较平静，虽然已经离开医院去替代役中心，可是还是不知道有没有明天，还是没有不明确，只是一直隔离，一直隔离。经过这场灾难呢，你对生命你有什么样的体会？我觉得真的是要把握当下，认真的去做你能够做的每一件事情，否则真的会无常，什么时候来真的不知道，没有任何人能告诉你你下一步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经过这一次 SARS 这么大的一个劫难，你都走过来了，接着你要把你的经验再继续传承下去，继续做这份护理工作，是不是？对，我很希望，而且我很愿意这样子做。SARS 过后，周碧慧仍然坚守第一线护理工作，直到2010年才退居二线，转任校园照顾学生。现在她也投身医护志工的行列，因为她始终记得当年戴上护士帽时所许下的护士宣言。周小姐，你离开了第一线的护理工作之后，你现在展开了另外一段的人生啊。对，是不是？对，目前在学校里面担任护理师的工作。好，这个工作跟原来的工作有什么差别？这个工作不是直接面对病人，面对的是同事、同仁跟学生，最大的一部分是学生。那学生都是在学习的一个部分，所以一些紧急医疗处理是具备的，但是用更多的包容跟耐性去教导学生正确的一些卫生知识，这个是目前最重要的一些事情。所以你现在每天眼睛所看到的不是病患，对，是一群一群当年年轻的你
对，真的是这样说。我现在觉得说好像都是我的小孩，因为我的小孩的年龄跟他们是一样的，他们将来都要投入到临床到病房里面去，是不是？对对对。好，哎，回想一下你年轻的时候在护理学校的模样好吗？好。来看看，这个是你的年轻的时候。对，这是我护专三年级的时候，加冠典礼。加冠就是戴了那个护士帽。护士帽，以前早期是都要戴护士帽，那是代表，就是所谓的白衣天使最重要的一个象征。那戴了加冠之后，就是你真正的一个护士的使命，你就要承担起来。是，好，我们看这一张啊。这张是跟同学合拍的，这是学姐。中间是你吗？对，是中间这是我，是，对，这是我四年级的学姐，五年级的学姐。对对，你们是五年制的学姐。对对对，好。对，那这是全班一起合照，留下这样的纪念。就是大家同窗要互相鼓励，一起成长。好，五年毕业之后，你第一个服务的医院是什么样的医院？当初我住在高雄，所以第一个服务的医院是在高雄的阮仲和医院。那服务一年之后，希望能够学习到更多的新知识，所以我就转任到台北的林口长庚医院，加护病房去学习。加护病房。对。你经历过什么样的这一路啊？到从阮仲和医院到长庚，一直到和平医院，这你经历过什么样的病房病床？我经历过加护病房、急诊室、儿科、妇科、产科、直肠外科、神经内科，就这些科别大概都去乱过。妇科，对，妇产、儿科、加护病房、急诊室，对，人生的很重要的经历，生老病死，你都看到过了，对对对，都去过了。除了你现有的工作之外，你说为社会做点事情，就是意思就是说在工作之外你还做了别的事情吗？对，我参加了慈济的仁义会，希望能够尽一点绵薄之力，我的护理经验，然后能够去照顾一些孤苦无依或是贫病的人，能够借由护理经验去教导他们一些卫生知识，或者是给他们一些基本的一些护理的照顾。你们怎么样进行这个工作呢？就是我们是不定期的都有一些义诊，或者是偏远乡区，或者是离岛去做一些义诊关怀。目前是就是都不定期的有去参加这样子的活动。是，这里面我看你也带了几张照片过来啊。是，好，这张照片啊。这个是问诊，就是这也是去，这个是去志工的活动，是吧？对，这个是去澎湖离岛，去做义诊的工作，这是在吉备。那天我是负责问诊的部分。这个也是在做，对，这个也是同一天工作。对，那这边结束的时候去眼科协助。这种义诊或是志工的工作都是对你来说都是常态性的工作吧？目前对都是常态性的。是，就是在公余之下。对对对，假日或者是有时候是平常日的话，可以就是拿休假去参加这样子。是，那这张很特别啊，这是在什么地方？这是在金门，是去金门义诊结束要到机场的途中。那上面这些字，我觉得跟我好像在2003年 SARS 的那个情境的描述啊，对，我真的是对感受很深，坚强固守。誓死不退，对，硬打到底，三天成功，当然那是不止三天成功，不止最后成功，25天，但是还是有成功，是还是成功，对。这样的志工
跟你现在做这个工作，这中间你有感觉有什么差别吗？在临床，自己的工作，就是说医疗工作的时候，那是你的职业、你的工作、你应尽的本分事，应该就是要把它做好。那去当志工服务，那是自己自愿的，而且认为说，那是可以去尽自己绵薄的力量去付出，是很快乐，就是心里是很发喜的。嗯哼，所以我感觉是不一样的。其实这现在很有意思啊，你从第一线的护理工作退下来，到护理专校去当护理师，但是你又再回到社会上，社会的第一线，再去做志工的工作，这非常奇妙的一种人生体验。对，是不是？是，其实当我们走到偏远的地方或者是一些深山里面去，真的是看到很多孤苦无依或者是贫病的老人，真的是需要社会的关怀，只是说他们一些弱势或者是他是孤苦无依的人，所以他没有办法让社会去发掘到他，可是经由我们这样的服务，看到他们的笑容的时候，你真的会觉得说那真的是很值得的。最后我再想请教你的问题啊，你现在每天看到这个年轻的护理生力军呢，在学校里面，将来他们都要走出学校，进入到医院，进入到病房里面，你有什么看法？对这些年轻的孩子们，你给他们什么样的话来赠送给他们？我觉得充实自己的专业能力那是一定要的，但是要更多的包容心跟耐心去同理病人。那这个部分我觉得现在的小孩子他们还比较年轻，可能还没有办法完全体会到，所以我很希望说他们在行有余力的时候应该要踏出自己的小圈圈，能够参加一些义诊或者是一些公益活动，有类似这样的活动应该要多去参与，这样能够拓展你自己的视野，能够让你的自己的心胸更宽大，能够让你自己的包容心更大，能够去面对你未来临床的挑战的时候，让你能够更有同理心的去对待病人，去服务更多的人群。从您这句话里面，也从你的人生体验里面呢，我们也可以了解到啊，医病之间它不是单纯的职业工作，也不是一种消费的行为，它必须医病之间有更多的同理心跟包容心。谢谢你到我们节目里面来，谢谢。谢谢。谢谢。